肉小哥只讲真话，不讲别的。海葡萄，各位应该都吃过日料吧？非常高级的小日料，那种吃玻璃火锅，就是一串串的葡萄搁那嘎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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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。我就好奇了，那东西真的就是嘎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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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。盐渍海葡萄，配料水、长颈葡萄蕨藻，食用盐，非常干净的配料表，需要沸水泡开。OK， 沸水。哦。我们打开有点跟母体似的里面，这是什么玩意儿？鼻屎吗，大哥？OK， 拆开了，闻起来没什么味道啊。撕开后使用方法是反的。弄这个时候记得要先把使用方法拍下来啊，要不然就很尴尬的。将海葡萄浸泡3分钟。3分钟到了啊，咱现在把它捞出来看一看。哇哦，真的还有点像葡萄啊！你们说，一个芥末，一份酱油，还有一个辣椒面儿。咱先空口尝一下，看看是什么口感啊？嘎吱嘎吱，是挺嘎吱嘎吱的，就有点咸。我这个冲洗了几遍之后呢，它应该没有那么咸了。我先揪一个尝尝啊，听声音，还是带点小海鲜味。海腥味儿啊，声音嚼起来咯吱咯吱的，可以。就除了味道不好吃以外，它没有任何缺点。OK， 这是蘸了酱油的，海腥味儿稍微压下去了一点，但还是不好吃。哇哦，绿莹莹的小芥末，它芥末和酱油按道理讲应该是一起的，所以这个无所谓啊，咱蘸一个尝一尝好不好？放多了，不好吃，受不了一点。咱最后整下辣椒面的吧。辣椒面就香多了，吃起来就跟小烧烤似的，就是吃久了，它还是会有股海鲜味往外传啊。不推荐，这里彻彻底底不推荐。它除了口感，它一无是处。